最近我在网上看到这么一个视频，我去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认为这个视频是真的的可以评论一，认为是假的可以评论二，暂时还拿不定主意的可以评论三。给大家三秒钟时间思考评论，马上为你揭晓答案。怎么样，这个魔术帅不帅？认为帅的就点点赞哦，直接像视频里面一样给他等分无数份。切了无数段的狗骨，把它均匀的分成两个狗，你一个，我一个。我去，真的变成两条狗了，两条短的狗，狗头、狗鼻子、狗眼睛，狗头、狗鼻子、狗眼睛、狗耳朵，全部都在。不过原先一条长狗变成两条短狗了。视频中除了一条狗变成两条狗之外，还可以把这两条已经切完的狗再继续变成四条，再切一下，你猜猜能不能成功？首先把两条狗拼到一起，粘上。防止它动，全部牢牢地粘在桌面上。好的，每一块全部割开了。一二三四。Nice。原先的大狗都变成小狗了啊，现在还小，长得还不清楚，长大了估计就变得更清楚了。其实用一条大狗变成四条小狗，这个是非常简单的，很多博主都变过，但孙少奇肯定不一样，我们要变就变个男的。我还能把这四条小狗变成一整条大狗，你信不信？把它复原。相信少奇的点点赞评论一，不相信少奇的可以评论一个不相信。看我给大家变魔术了啊， 1 2 3。哈哈哈哈，完整的一张又出来了，牛批！